3.5一块。如果说老铁，我跟你们就这么讲，我卖28块8，或者说我卖那个我这一单挣个3块2块的，一下子要给我退回来那个，我卖1000单，一下给我退500单，你说我他妈我他妈赔大了，是不是？那比如说我要卖32块8、31块8，是不是？你这点也没毛病，运费都给你打理，你退呗，是不是？微信收款3点6元，微信收款5点2元。哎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那网上退货太多了，有的是。微信收款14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稍等一会儿啊。稍等一下，美女。没事，你等一下，给你捡带牌的。啊，就给你捡带牌的，你等一下啊。我就这个有点不好看，给他。你就是给我留着得了，你看他不好看给我。微信收款。你搁这嘎达我说的，你不搁这嘎达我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贵了。没有袋了吧？我靠！行啊，你先回家就好了。来，嗯，行。来2块。哎。就回家办的。我钱过去了啊。哎。看上了吗？快了。我也不看你那玩意儿啊。看星星呗。啊？我就看人儿。我先麻烦你给我1块5，我再去回家吃饭。哈哈。谢谢啊。大姐，我给这2块捡出来，完就给你捡那块4个啊。这不3块5的？啊，对，3块5的了。微信收款5点7元。我要明多谢了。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微信收款7元。哎。够了吧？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这不是光临。正好吗？啊，行，够了。那你拿完的吧，要不然你搁这嘎挡害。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嗯。给这俩给你捡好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。这大哥俩扫完了，大姐。给我来一看。哪俩车？哎呀，你快点！微信收款。我爸是慢慢快，我爸不太快吧，岁数搁那块儿呢。不能让这个，我爸他就是辅助型，帮我就是干点零活了，哎，前天都累住了，翻牌，不让他们弄太累。你看我年轻，我累点没毛病。我也想让他们来呀，我也想不干活呀。这玩意你不得心疼老人吗？是不是？你当儿女的，你就他妈指着他妈老人干，那不废了吗？是不是那么回事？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对不对？尽着自己所能吧，是不是？没办法。咱们想去，生活不允许，这老人有多相辅，是不是？有的说这，哎呀，你70多岁你还干活，你60多岁你还上工地干活，那你说不干咋整？
是不是？